Hello， 今天是 Game 世纪4版本机的第10期。上一期已经教了爵士平台掉落功能和美化场景的技巧。这个系列我使用了我花了好几天的时间做出来的 2D 小游戏作为教程的素材。我将这款游戏所用到的技术和思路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嘿，我是小医生。你正在收看的这个频道是专门分享游戏思维和游戏制作干货和知识的地方。以后还会增加 AI 相关的教程，希望你可以点赞订阅，让平台知道你喜欢这种类型的知识，推荐更多相关的影片给你看。让我们进入主题吧。在这个章节中，我将会教你搭建简单的音乐系统和角色、敌人、攻击音效应用。我们进入 Unity 开始吧。进来 Unity， 在资源管理器 Scripts Functions 里面建立 Audio System， 然后点选 UI Group 物件，把 Audio System 拉进去套用，再添加 Audio Source， 为了等一下播放音乐用的。进入 Audio System 编辑，定义部分非常简单，这是宣告音乐列表和播放数值，然后在 Awake 上执行动作 Change BGM。这个动作可以让其他功能调用的。先按播放数值与输入数值来判定是不是要更换 BGM。如果两个数值是不一样的话，就进行 BGM 更换。在 Awake 的 Change BGM 可以换一个灵活一点的播放方式，把初始播放固定改成可手动更改 BGM。回到 Unity， 把 Audio System 的音乐列表上添加音乐素材。进入 BGM， 我们使用这个8位 RPG 风格的音乐素材，在 Unity 商城中是免费下载的。按照 Unity 下载导入素材的流程，成功取得素材包，并且放在资源管理器的 Plugin 文件夹里面。取得音乐素材后，回到 UI Group 的物件 Audio System， 放上合适的音乐素材。接下来来到角色子物件 Player Attribute， 添加受伤和死亡时候的音效了。我们要先下载相关的音效素材，来到 Unity 商城找到免费下载的怪物音效和人物音效的素材包，同样按照 Unity 商城的流程下载导入素材包，再放到 Plugin 文件夹里面。重新回到 Player Attribute 物件，添加 Plane Free 和 Plane Fly 作为受伤和死亡时的音效。再进入功能编辑，在碰撞 Enter 底部之前隐藏的代码，现在解放出来再讲解。当角色受到攻击后，经过 HP 计算后大于0，就是说受伤时播放音效列表的第一个音效。相反是等于小于0，角色将被判断为死亡。接着播放音效列表的第二个音效，也会调用统计系统的更新动作和镜头追踪的黑屏弹入动作。统计系统会在后面的章节会讲到，现在先隐藏代码，而镜头追踪的黑屏弹入动作现在还没有，所以立马前往镜头追踪写一个，在下方合适的位置建一个黑屏弹入动作，只是把 Back Screen 状态打开，然后来到 Late Update 看看。当 Back Screen 打开以后，都是控制黑布慢慢弹入档屏。接着回到 Unity， 把子弹物件都添加上 Audio Source， 并且套用合适的开枪音效，还有敌人的死亡音效。把3级敌人的预示物件都拉进场景里，然后按着 Ctrl 把 Enemy Attribute 的物件都点选后，在右面的编辑器添加 Audio Source， 并且套用合适的怪物音效素材作为死亡音效。记得要把 Play on Awake 关掉，因为这个打开了，敌人出现的时候就会播放音效。还有之前还没套用的死亡特效，现在一并添加了。设置完成以后，把敌人的预示物件都更新一遍。在测试之前检查一下有没有需要播放音乐音效的，还没有设置 Audio Source 就得添加上，不然的话播放音效的时候就会报错。还有我有一个播放 BGM 的习惯，就是会把音量设定从一半开始，这样就有了往下的调整空间。设置完成了就进行测试。
音乐音效的效果大概就是这样了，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本期的教程是不是比过往的都简单呢？但是音乐音效是非常重要的部分了，因为音乐音效是提升整个游戏的气氛和互动反馈的质量的。你想想一款恐怖的游戏播放一些比较快乐的 BGM， 整个游戏就立马恐怖不起来了。所以选择音乐音效的类型和播放切换的时机都是非常重要的。另外，在影片的下方分享链接领域有一份免费的资料，游戏的商业价值。这份资料可以帮你了解到游戏的价值点、游戏相关行业的出路，以及零基础小白想投身游戏行业应该怎么快速起步的。如果你是第一次看这个系列的影片，有可能不知道什么叫游戏相关行业，请看看这个图片。游戏创作的4大部分都能分出好多的发展出路的，而且都是技术岗位，所以不怕学会了技能后不做游戏就浪费掉。说不定这些技术可以帮你抓住一些不错的工作机会的。技术类型的岗位待遇方面都比较靠谱的，所以想拥有更好的事业和生活，就要立马行动学习了。那么分享链接02就是这款枪手生存技巧游戏的免费下载地址，可以体验一下你制作完成的游戏是长得什么样子的。另外，如果你等不了每周更新的教程，想尽快完成这款游戏的学习开发，你可以点击分享链接03领取课程和游戏项目的共情文件，90分钟学会制作 2D 精品动作游戏的浓缩课程。课程里面使用的最简单、直接、效率的创作路径，快速把一款游戏从0到1制作出来的。最后记得点赞订阅哦。如果你在学习过程中遇到的问题卡关了，欢迎留言告诉我。我们下次再见。